Hello，大家好，我是六口玩家。我们今天来拍生日特别，因为先说我们玩 Roblox。这游戏就是玩 Uno 游戏。一个人也可以玩。很久没拍片。不太了解怎么。来教大家什么建要玩，如果有人创意比赛，你就会来这里加入。然后你只有一个人，然后只有一个人的话，你就按建立对战，你就可以设定背景，然后。NPC 单元就只有你的那些，其他都是 NPC， 就电脑控制。这里可以选择初始的，要注意要七张或以上才可以拼世界纪录哦。那我们设定完就按这个的这个，开始玩。它可以用的牌就会亮起来，然后就点它，它就好好。超级友善，就是这么的。哎，可恶！你逼我了，屁！他怎么那么？他怎么剩两张？啊！那我没有买出啊！我就点这个，我要抽一张。赢了！啊，五胜。那这里有排行榜，有时间的最高胜率。
本月最佳收入，今天的最高收入107岁。Bro 真的很高。反正我们再玩一场，我们少一点。有没有？开卡少一期就不会在排行榜公里。反过来就反过去，这是一种很常见的。呵呵。又赢了，这其实也不是很容易，今天就特别容易。下一个游戏，哈哈，我来玩跑步。那些有人要求说要玩跑步，就之前有跑很多，受某个朋友邀请进来玩，结果就是。哎，为什么裤子是黑？哎，我不是这件衣服啊。哦耶，好，听说这个游戏非常好。哎，我不知道，呵呵，我在弹跑一跑，突然跳出。我可真是低估他。掉落特效，我的坠落特效。
好，过了。哎、欸。就是什么机 ？Oh my god！ 运气真好，生命的运气，还有这种运气，哎呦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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那就是550，第450，这算多少？Oh my god， 好危险哦！好的，嗯，我不知道，好，咔嚓了。哎呦，好热！走。为什么我喷发特效？哎呀，真屌！帅哦，还跑去别的路线。啊！我的反应不过来。啊！是先跑这样吧。OK， 先跑这样。我们下次见。对，这个。我就是我玩过的游戏，你们真的太好。拜拜。